什么？我和4个男人与世隔绝了24小时？嘿，你想什么呢？本来说好了露营全都带上老婆，结果如约而至的只有我一个，真是计划赶不上变化。不过社牛的世界里自带自来熟，而且靠谱又安全。听说露营是成年人的过家家，人在大自然面前永远未成年，别赶时间，就坐在那里等着时间。没有 schedule 的 schedule， 没有 social 的 social， 真好。人就应该待在没有天花板的地方。虽然露营的日子千篇一律，但有趣的营地万里挑一。这不，刚从新疆回来，好朋友小肉山就玩起了花活，就跟内蒙古这地界一样，藏着太多惊喜。自驾有咸丰，玩转海陆空。这次约了几位幽默的新朋友一起，虽然是新朋友，但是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喜欢越野露营。这次我们拥有了一个秘密的私人牧场露营地，翻越了几个算不上沟壑的炮弹坑，在底盘咚咚咚了许多次之后，来到了一片毛茸茸、绿油油、黄澄澄、蓝悠悠的世界里。揉眼睛仔细一看，分明就是草甸、森林、沙漠和湖泊啊，太美了吧！小肉山是露营装备党，掏出一件又一件的手提袋，变魔术一样变成一个又一个的桌椅、帐篷、天幕。威子哥是露营专业党，自媒体超过10000粉，在北京还有一片适合发呆的秘密营地。当然，不想发呆的时候还可以玩玩 CS。春夏秋冬以营地为家。韩哥是舞蹈担当，总能扭出最自由加最旁若无人的舞姿。平时藏起来的幼稚，总要找个地方露出来。盘子哥是摄影担当 ，GoPro 无人机大疆 Pocket 一顿招呼，为此次露营增加了无数机位。这是盘子我老先生最惬意的一次无人机飞行体验啊！不忙忙叨叨的。这3天2晚的短途自驾露营啊，是一种非常舒服的安排。第一天先在家睡个懒觉，10点来钟再出发，到一个高速休息区集合，穿过河北到达内蒙古正蓝旗县，先住一晚酒店，傍晚再来一顿当地的特色庄锅，我还是第一次吃，满满的肉欲纵横，欢乐无限。第2天吃完早餐再出发到营地，这本是一个从北京出发时燥热的让人发狂的天气，但内蒙26度的夏天真是对户外爱好者最棒的奖赏。目的地的牧场营地距离北京500公里左右，是一个需要轨迹地图才能到的地方，每一个岔路都不能走错，否则有很大几率把自己搞丢，然后陷车。所以事先有当地朋友带着探路，且对道路很熟悉，才能顺利到达。此刻感谢小肉山的人肉导航，而且每车配一个对讲机是十分必要且必须的事情。Don't wake me, I'm not dreaming. Past lives could never hold me down. Lost love is sweeter when it's finally found. I've got the strangest feeling. This isn't our first time around. 烤串了啊！我们家对面有一个竞争单位啊，他们家10块钱一串，我们家1块钱一串。不过他们家是肉，我们家是馒头。我是市场管理员，开城管了也罢。夜晚来临，抬头看吧，不用打开星星灯，等到连月亮都躲到了云彩后面睡着了，我们竟然看到了银河，还有每一颗瞬间滑落的流星。这竟是我第一次的星空露营。早，在其他人酣睡的这段时间里，起得比鸡早的人获得了奖赏。我看见了日出，在没有 WiFi 的24小时，
只有与自己、与朋友、家人、爱人在一起的时光。不插电的露营时光会让人牢记一辈子。最后想说，务必要遵守去大自然做客的礼节，不要讨厌牛牛们粑粑的味道，少一些城市里的矫情，少一些大小姐脾气，否则就不要出门了。做到无痕露营，享受自然带来的精神和身体上的富足，然后向大自然说声谢谢。